面对凶险的歹徒，他毫不退缩。牵挂群众的冷暖，他拥有百姓的信任。侠骨柔情，责任如山。人民警察，全心为民。2009年6月16日晚，周贤良带领广西崇左市江州区赖湍镇派出所民警抓捕重大在逃犯罪嫌疑人。周贤良带头冲进屋里，经过一番搏斗，抓获了犯罪嫌疑人。周贤良身中气道，被送进医院抢救。周贤良的妻子梁云霞看到重伤的丈夫，心急如焚。得知周贤良身负重伤的消息，许多人闻讯赶到医院。来看望他的有领导，有同事，有村民群众。虽然有很多人并不认识周贤良，但是他们都知道他是个时时处处为人民着想的好警察。1994年，21岁的周贤良成为一名公安干警，在赖湍镇派出所一干就是16年。他所在的派出所辖区面积大，地形复杂，不便管理，仅有的5名警力时常为处理许多村民纠纷捉襟见肘。周贤良负责仁良等几个村屯的治安工作，其中的供奉屯是当地出了名的辣椒村。辣椒村的比较差，我的什么各方面都说比较差的。周贤良出生在广西崇左市一个普通的壮族干部家庭，军人出身的父亲对周贤良从小就非常严格。面对村屯治安的棘手问题，周贤良常向基层工作经验丰富的老父亲讨教。你作为一个干警，作为一个领导，好吧，你不懂民情、身形，好吧，乡神，你不懂几个形，那你怎么做工作呢？周贤良记着父亲的忠告，深入调查走访，摸到了问题的症结。原来一切矛盾纠纷、打架斗殴、盗窃偷摸，很多都是赌博引起的。赖湍派出所多次派出警力打击这里的赌博活动，但赌博的风气没有得到有效遏制，参赌人员因为纠纷甚至发展到互相焚烧甘蔗的恶劣事件。因为我们农村是主要那些个甘蔗，那些支柱产业是吧，如果你要烧死了十亩八亩，那你明年就来年就没有收入了是吧。如果一整年都没有收入，不仅村民们的生活难以维持，而且很容易引发其他的社会矛盾。为了从根本上解决问题，周贤良决定从重点参赌人员的思想教育入手。这个村或者附近村民都有这种赌博的那种风气，所以说我要通过他把他管好他一个，要教育一点带面教育大帮。村民吴文友是当地有名的老赌棍，赌龄超过20年，赌得田地丢荒，家徒四壁。那赌嘛就赌麻了，赌到到哪都到不了，没赌连连他那落落。钱都赌去完了，命都没有没去。作为派出所的教导员，政治思想教育是周贤良的拿手本领，但是吴文友看见周贤良过来，远远躲开了。好赌的吴文友爱面子，为了消除吴文友的顾虑，周贤良就利用晚上的时间到他家里做思想工作。
那那地椒啊嘛，倒弄个位，那那嘛挡个烟喽，倒个双点，挡啊双点个中位。后来他也觉得我是这真心的帮他，不是整他。我就根本上，脑筋一下子转弯转了过来啊，有佢又系跟我讲好多事啊，我讲呢个阵时呢。是这人生的习惯啦，是这样。一天不行，两天，两天不行，四天。周贤良一直坚持的说服教育工作终于起了作用。哎，妈，刘先生怎么读啊？被感化的吴文友重新燃起生活的信心，开始种甘蔗挣钱养家。在他恢复生产的关键时刻，周贤良又及时伸出了援手。你讲当然现在你是金会有，系咁咧，我就为你2000蚊银，赚你买一条牛来咧，添把啲甘蔗啊，其他种落去咧。用我的真心去换他的真情啊！反正如果我通过这几块钱，如果能把它换回来，如果真的把它改好了，我认为值得。买条牛了，当年呢，我就会就开始慢慢呢，就认真的种植啦，咁逐步又好起身啦。啊，戒毒以后的吴文友，经过几年的辛勤劳作，过上了衣食富足的生活。这座小楼就是他戒毒以后劳动积累的财富。从那以后，吴文友把周贤良当作恩人和朋友，还帮助派出所做了很多维护社会治安的工作，也得到村民的信任，连续两届被推选为村民小组长。一个三个马龙船掉嘞，龙船掉嘞，东江周贤良常年在农村奔走，一心扑在工作上。为了见丈夫一面，梁云霞经常带着孩子到20公里之外的乡下去看望丈夫。周贤良和梁云霞于2003年结婚，婚后的第二天，周贤良就回到了赖川镇派出所。剪到头啊，连起来可能有一个月吧。周贤良爱家爱妻子，珍惜全家人在一起的时光。一闲下来马上去买菜啊，回来煮饭炒菜啊，这样就说他炒的菜好吃。反正一天三餐都是他在家的话都是他做，他是一个称职的好丈夫。十几年来，周贤良办过多少件案子，走访了多少户群众，化解了多少起邻里纠纷、家庭矛盾，他都记不清了。由此得到了村民的爱戴和信任。再大的矛盾，只要周贤良出面处理，很快就会得到化解。在周贤良和同志们的共同努力下，赖川镇仁良村脱掉了辣椒村的帽子，变成了无堵无道无毒的文明村。群众对周贤良也越来越信任，许多村民甚至把自家的钥匙交给了周贤良。我们没有就是给我什么起码他有个怒气及其实我们有谁都给他在没给他的人的凡人那个人的这个人我的母子偶然给老师老师我的方这边的话这个的大家是当作是大家一家人来讲不是说低楼的讲我大哥的讲的起码最新的信息他才给这样子的钥匙是等于把这个把他心给我了，觉得就是也是然后感到很高兴。随着社会经济的高速发展，广大农民进城务工，曾经有段时间社会上也出现了拖欠农民工工资的现象。赖川镇周边有几家砖厂，砖厂的农民工多数来自外省。2004年春节前，一个砖厂的工头克扣了几个民工的工钱，双方矛盾不断升级。
因为这个工头啊，那个脾气啊，我们跟他合不来，太暴躁了，一过去讲两话他就翻脸。辛辛苦苦搞了那么多钱，起码四五千，这个钱我们是不能整的。当时感觉到火药味很浓，我说这个是耽搁不了，我非得出去看。周贤良一方面找民工谈心，安抚他们的情绪，另一方面他找到当时工头，晓之以理，动之以情，并指出后果的严重性。经过周贤良耐心细致的工作，民工们拿到了应得的血汗钱。这大老爷对我们工人呢、啊、贴心的，这交代也是好的了。周贤良从警以来，始终把百姓的安危冷暖挂在心上，恪尽职守，始终把头顶上的警徽作为最高的荣耀。在周贤良成为教导员之后，父亲给予他更高的要求和激励。我是军人出身，当兵肯定要打仗的，打仗要死人，是吧？他是武装警察，免不了就要碰着这样的复杂场面，是吧？那你敢不敢上，这是你的本分。经过医护人员的奋力抢救，周贤良终于苏醒过来。周贤良和战友们抓捕疑犯那惊心动魄的细节才为大家所知。时间回到2009年6月16日那个晚上，这天赖川镇派出所接到群众举报，重大在逃犯罪嫌疑人蒙大为潜回家中。我是当时是负责人，我肯定要从带头进去。农村的门比较窄，而是刚进了一个人。周贤良第一个冲入屋里，他先进去，然后我们跟着面。周贤良破门冲进屋里的一刹那，蒙大为窜出来，凶狠地挥舞斧头向周贤良砍来。危急关头，周贤良没有退缩，是也没有什么想，就把他往后扑。周贤良机智地打掉了蒙大为的斧头，不料蒙大为又从枕头下拿出一把菜刀向周贤良乱砍。周贤良忍着剧痛和疑犯英勇搏斗，最后与冲进来的民警一起制服了蒙大为。谁吗？拜拜拜拜。两个月后，一封来自新疆维吾尔自治区公安厅政治部的感谢信寄到了崇左市公安局。这时大家才知道，周贤良把自己立下个人一等功所得的20000元奖金全部捐给了新疆兰顿基金会。我们和新疆民警都是少数民族地区，在西武事件当中，很多的新疆的战友们在处置当中受了伤，有的比我还要严重，还在维稳的第一线，所以比起他们，我觉得我做的还不够。虽然钱不多，但是也表达我对他们的敬意。周贤良又回到了他的工作岗位，回到了村民中间。